猫的这个动作是在干嘛呢？它也没有拉屎拉尿啊，它转一圈，你看，它在盘子的四周进行那个跑，做这个动作。猫这种动作感觉好傻哦，那个盘子都被它舔的已经干干净净，还要舔，不知道舔几次。你看，舔完了还要用爪子在刨，感觉就要把这东西给埋起来，是把这东西给埋起来做一个标记一样的，免得小黄猫来抢它的，是吧？喵喵喵！你看你叫的，来吃吧，吃吧，这边，这边。昨天没吃上，昨天都被小的给抢去了，今天变成你吃大餐了。弄个碟子给他吃，专门给他弄了一个碟子。先舔这个，先吃大的。你看吃东西都嘎吱嘎吱嘎吱那种那个声音，香的。都是油啊，大块都一样。小的就要来了，他晚上肯定要把这个舔得干干净净，碟子。我烤一会儿功夫就吃完了，舔干净，把碟子舔得好干净啊，该让你舔了。哇，这么快啊！来来来，来。挺干净，这边，还这边，这边，这边，舔的好干净啊！它这个，那个石头上面全是倒刺，这这这，还这。吃饱了吗？吃饱了吗？然后接下来干嘛呀？吃饱了吧？啊？接下来就走了，吃饱了就走。还想喝奶？坐到，坐到。你该坐到了。我要不然教他握手，打个滚儿。我就知道他要开始舔你了。干嘛？坐到。小的是公猫，小黄猫，它好像是母猫，是吗？母猫没那么坏。还是母猫吗？是吧？我操！我看到它身上面有虫子。什么虫子？黑点的那么小，在爬了，我看到俩了。蜘蛛啊？不是，肯定不是蜘蛛啊，在它身上那个毛上，哼。在外面跑的时候站上，那个黑脸的现在在地上了，爬到地上了，爬得挺快的，能看到，你过来看。不会是跳蚤吧？不知道是什么，两个了，红色的。那个小蜘蛛，你看，走了吧，走吧，走吧，来，走。你看，他这样吃饱喝足了，心满意足了，才走，回家去吧，回家吧。幸亏小黄猫没来，这天确实很漂亮，哇，今天的天真的太好了，外边也不冷，蓝天白云的，风比较大，风大了，所以才没有黑云一般。